大家好，我是瑞妈。这是一款特别形象的凤羽花，圈织起十的倍数，片织十的倍数加一针，再加两个边针。下面我就演示一下具体的织法。第一行边针，这一行织上针，第二行也织上针，后面背面每一行织的都是上针。后边我就不再演示背面的织法。第三行编针一下，绕线加针三下，把这三个下针我们一起织一个上针，三并一织上针。接下来三下加一针，后边就重复上面的织法，一下加一针三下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三下加一针。为了和这边的对称，后边再织一个下针，一个边针。后边的第五行、第七行都和第三行的织法是一样的，我就不再重复演示。到了第九行我再回来。第九行编针两下，绕线加针再织两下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两下绕线加针一下，后边就重复上面的织法，两下绕线加针两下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两下绕线加针一下，最后结束一下一边针。第十一行编针三下，绕线加针一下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一下绕线加针两下，后边就重复上面的织法，三下绕线加针一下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两下一下，说错了，是一下绕线加针两下，最后呢再织一下一边针。第十三行编针四下，一二三四，绕线加针，后边是上针，绕一圈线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再加针三下，后边就重复上面的织法，四下绕线加针，三针一起织一个上针，再绕线加针三下，最后一下一边针。第十四行织过来以后，这个花就织好了，后边就重复一到十四行的织法。今天就分享到这儿，想看更多的视频请点击我的头像，谢谢你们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